要崴脚呢。你害怕吗？这会儿不敢要我抱了吧？下回再需要抱抱的时候，我就咔咔咔给他来一套大剂。孩子喜欢。这个大杯喝完了，我就不用吃饭了，是不是啊？啊？喝吧。喝醉了。别！那闺女必须叫你喝上，赶紧喝。好。哎呀，真好喝！哎呀，真好。刘晶晶干这个活来。来，这干。倒水。先给那老倒。等以后经常出来吃火锅哈。是不是？两手。好了。这个是葡萄柚嘛？葡萄柚它降血压。哎，这么大小呢？那有这么大小的吗？哈。啊，这葡萄柚。连皮吃的哈。啊。连皮吃的降血压。要不没有效果。今天你就没有个吃好东西的命儿，一吃好东西血压高就难。是吧？你呀，现在吃的太好了。还是希望不养东西，结果呢？哎，他们不知道，他还以为他是间谍呢。还弄香菜装饰一下呢，还挺好看的嘞。哎呀，得把有点让他们猝死啊！你就整天的谎报军情啊，你是？哎，今天约计划是来上买个花梨头，然后炖个豆腐，给他们吃吃哈。结果俺妈谎报军情说，哎呀，有个大栗子，哎，炖就行了。我都想好了，鱼头炖个那个鱼头豆腐汤，鱼身呢炖个就是那个干烧。老好歹了，来，俺妈告有加油，有来，一来看上鱼尾巴了，我的妈！真汤喝。啊，这还是他对了，这爸对了。你妈说的啥呀？要是俺太太的话说，哎呦，这太太我吃两遍都是，我这个哪么能求我？鸡头肉。鸡腿儿、粉条儿，你去买家整块菠菜，我想看我买那都是整块的。对了，这个便宜2块钱一斤啊！你别他这一好到10块钱啥呀？他真是这便宜一袋的，那行。你别图是便宜。我对什么啥东西我得吃鸡爪子。静静谈鸡爪子了。呵。啊。他那么没和我说呢。可我他老是想吃鸡爪子。看完呢？二吃的吃的啊！还有什么？香油、生抽。呀，这边还那个不个腿发还正啥疙瘩都是，我这一天都转了。面酱蘸蒜泥儿。好。那面酱蘸蒜泥啊，3苗。大家这个厨房实在是太少了呀。啊。那俩是不是彪？扭子来，快下人了。刘晶晶，这个是你的菜哈，你就吃这个哈。给我，你给我。好了，抢来。这怎么还啼哭了嘛？这是？哎呦个小样！剃了大鼻子冒泡，你看看，啊，哪么好人哭呢？啊，没有。你们俩也太讨厌了，你们俩。来，吃饭。啊，刘晶晶。妈呀，上名了。上名了。谁不许动啊？谁动了来手指头哈。好了哈，就静静能动，是不是？这饭不该得个饭吧？啊，吃饭了。你上回两家不让他喝饮料，不乐意了这个。你看让来抠我呢。去拿杯啊！自己拿杯去。拿杯去。妈呀！上课还不拿杯。那专用牌。吃那个什么玩意儿？吃兴奋剂了又。吃摇头丸了吧？那俩。你看啊，妈说你我吃。咋不讲究？自个儿吃的呀哈。猪头肉。哎呀，人家先做粉条呢。吃个鱼吧，尝尝老爷的手艺，好不好？来，你先吃点肉吧。吃鱼吗？你要吃鱼吗？我操，对不那么好吃的。应该好吃。是我的。好吃有味儿，纯这味儿。我的呢？太麻。看看有没有刺啊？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你把这吃人家爱吃粉条，给多挑点粉条。我也吃多一点，都和你似的，你们爱吃。人家真爱吃粉条呢，就爱吃粉条，是不是这样？
我给你点上了。要吃猪头肉了啊！尝个鸡爪子看看啊！今天真是个皮带，谢谢。那妈妈是不是老长时间没给你上馅儿了啊？上馅儿了。没地儿做啊？啊，不用做，不用做，不用做。哎姨妈说的，她现在像打西北的好了，是吧？吃上饭门口等着吃是吧？嗯，猪头肉尝尝这个鱼啊，特别香的猪头肉，今天要不要？尝这鱼啊。老婆又跑哪去了？然后吃饭就跑了。那就这儿了。啊，不用，你看，这你我头儿不做，哎呀，还得是妈呀哈。还得什么？不做吃的多，你不知道？怎么了？鼻屎。心情不愉快？从不吃了，没人吃我吃就好吃。吃吧别。吃鼻屎哈，别吐出来。快给他上馅儿吧，快！大新啊，你是不是和那衣服是一路的，是不是？啊？那跟我哪会成一路的？就哥哥姐姐欺负的心情不好啦？你给他剪指甲盖儿了。嗯，剪掉了。为啥你也不要再吃粉条啊？减肥也不好。对，一张又是这样。哎呀，这个称两斤。你说老人吃了那个嘛，小问家半天一问。西正这事儿知道了，西正这个事儿那妈妈。是吗？啊，粉条啊。天不天看见粉条用管他，就来气你。不用管他，你就吃点就吃点，也不是天天吃。了解。看粉条就来气了。这三斤太干了，蘸不上来。菜太多了都吃不动。啊，就一个菜，大点量就行了。啊。哎呀，俺大哥第二碗了。哎，早都第二碗了。姨说我有武器炸弹。人家天使是女的，怎么成男的了？我也不知道变异了。变异了，这是那衣服踏上这玩意儿了。我是忍者，你看，你看舌头。妈，你不烫烫吗？不累啊？不累。呵呵，和那咱打水一块。静静去打不静静？那老整天和我俩吹，说静静会打水了呢。能打吗？啊？啊，他谁会打水呢？